国历6月7日，旧历9月11日，台湾复兴宫庙为灵宫圣诞千秋，庙方举办接受大典以外，更特别办理慈善关怀活动，除了关注白米等物资，也佮发送2000块现金，予台南市6区的低收入户以及弱势家庭。各区区长拢特别前往颁奖感谢状，现场气氛相当温馨。来听诸位的访问。今仔在迄个咱台湾复兴宫庙吼，复兴宫为灵宫的圣诞，咱以即天来照往年小常来发放迄个1、2款全台南迄个1、2款的低收入户，白米10公斤一包，救济金1000，咱原来进行原来20多天啊，就照以往来发旧台南市的全区的，中西区、南区、东区、北区、安南区，安尼遮各区，民众。